南投县议会定期会今仔日进行县政总质询，议员关心立外潭鱼好危害原生鱼种的生态议题。县长林明正答询的时阵表示，鱼好这几年数量一直增加，冲击立外潭的生态。为着减少鱼好的数量，会当建议各类民众抓鱼好来收港的可能性。针对立外潭这几年来水中生态受到鱼好的破坏。多名议员伫今日的定期会向县府提出会当办理钓鱼号比赛以及料理竞赛的建议。县府嘛表示，会向相关单位商讨，愿意办理。目前有的已经有涨到150公分，有20公斤的那种大鱼，是你用电击的方式没有办法去妥善的解决哈。像驱腰鱼跟那个奇力鱼，有些。奇力鱼的品种就已经针对的已经都没有了，针对于这样子的生态，是不是请我们的县长来重视啊？是不是说借由举办说像大家来钓鱼钓这种鱼虎啊，钓起来能够是不是能够县府来收购，还是说做不一样的料理啊，让我们的鱼虎能够减少？瑞潭啊正在繁殖中，非常的严重哦。那么在上个月啊。我也请我们农业处啊，赶快积极想办法啊，把这个鱼苗啊，能够赶快的把让它抓起来啊。啊，所以大概进行了将近有抓了将近8000多条的小鱼苗。我们医院也建议啊，说来几个钓鱼鱼号比赛哈，因为鱼号吼往钓的这样钓的大尾起来哈，啊，细尾也得用力啊，用电啊去电哦。啊，所以我想双管齐下哈。啊，能够啊共同合作来把日月潭的鱼药卖掉。在今日的会议顶端，议员蔡明亨也针对青年创业议题向县府提出意见，希望咱岛官有机会成立青年创业基地，带动地方的发展。明轩也希望我们县府可以成立青年创业一个基地，包括什么我们的奖励金。或是我们的就业辅导，这个就是创业辅导，这个非常的重要。啊，一方面，我们县府当然也需要这种文创的一个人才来进驻，因为现在也很多县市陆陆续续也都针对青年创业这方面来做一个努力。我们南投县目前连一个都还没有，我希望我们县府好好的努力起来，让大家年轻人做一个有感的一个政策。针对协助青年创业议题，林馆长也表示，县府推出青年贷款补助计划，也积极开发更加多机构来合作，和贷款的金额会当增加，帮助少年人来创业。我们也有啊协助啊请银行啊信保基金啊贷款哦，它可以贷到200万啊，县政府100万呢，就是有300万的这个基金可以让你来创业哈。那么今年到目前为止啊这个青年创业基金呢，已经有27个人来申请哦，啊，我们的核准了21个案子哈。啊，大概核准了1600多万的哈，啊，所以我想这个能够帮助南投县的青年哈，啊，来创造他的事业，带动我们的就业哈，啊，让我们的经济收入更繁荣。另外，议员也关心到跳步场设置的议题，林馆长答询时表示，要如何辅导偏远地区业者，摕到适合佮合法的用地，嘛是县府未来努力的方向。记者刘伟林昌报道。